尽找他，真的会忘记我吗？所谓存在，为所有你的记忆，即世间所有人对你之记忆。存在消失，这世间便再无人记得你了。好，锦昭，如果有一天我有什么事，你一定不要来交换我，因为我一点都不想忘记你。别瞎说，我所有的记忆都是和锦昭在一起的，舍去一生的漫长，他不在了，换一回，我的记忆也没有意义。假如决定卸下防备，真心错付于谁？锦昭很聪明，该给就不怕醉，很厉害，爱不愿沉睡，做什么都能做得很好。他的寿命不应该只有短短四年。拜托你了，让锦昭回来。既如此，你已知晓应付的代价。铸玉之火，连绵至今，皆因我作为武魂守护之失职。我愧对天下，却无力补偿，只能补偿月今朝和其二人。你的生命本已微薄，你所交换之生命寿命必将短暂。回忆纷飞倒退，只为心不问错对，都跟随。若是还有人愿意交换月今朝，今朝还能生死功夫也无畏，他会来的。爱不曾离退，我举重逢多颠沛，就用我的全部，再加上他可以付出的代价去交换吧。因为你是宿命无畏，你既心意已决，那便开始吧。敬重他，真的会忘记我吗？